Hello，朋友们好，今天我们来修一个华清的 B85的主板。应这位网友的要求，说维修的时候要给他拍一段视频。我们先来看一下这片主板的故障描述。主板透电后 ，CPU 风扇转一下就停，无法启动。检测卡不跑代码，那就是一片不跑代码的主板。不跑代码一般来说，那我们首先考虑的就是供电、时钟、复位。这些都正常了之后，它才能跑代码。那我们先上电检查一下，看看供电都正不正常。我们点开机之后，发现这片主板是没有任何动作的，也不上电。那有可能这片主板就是不装 CPU， 它是不能触发上电的，因为有好多机器都是这样设计的。我们把 CPU 放到座子之后，我们发现 CPU 的风扇转了几圈，那说明触发应该是没有问题的。我们接一张诊断卡，这样可以看到它具体跑不跑代码。按开机之后，我们可以看到诊断卡代码显示00，反复重启，也就2-3秒钟之后，风扇就转动了，然后过2-3秒它又停了，反复上电的一片主板。那像这种，那我们直接查供电，像这种有可能是供电没有出全，或者说有某个电压不正常导致的。我们先看内存的1.5几伏，这个是有的，开机的瞬间它闪了一下。那我们再看一下这个是1.1几伏、1.2伏左右，这个也有。这边还有一个电压是1.1伏，桥供电的，这个正常。边上这个应该也是桥供电的。现在这个只有0.5伏，应该是不对的。桥供电至少都在1伏以上，这个3.4伏有。那我们先找一张图纸，看看这个0.5伏的电压具体是什么名称。我们通过点位图可以看到，这个电压是1.05伏的一个 M1 的一个电压。那看来这片主板应该也是通病，就是华硕主板的一种通病，就是1.05伏 M1 电压容易出问题。这个1.05伏的电压就是边上的那个8角的小黑管子来控制的。那首先我们就把这个供电芯片直接给换掉。这个是我们事先准备好的一个供电芯片，都是同型号的。那我们先把它给装回去，等会我们再开机试一下，看这个电压有多少伏。现在这个芯片换完了之后，我们再开机看一下。我们可以看到它现在已经可以跑代码了，跑到了55，现在又重启了，应该是没有检测到内存。现在又到了55，那我们先断电，把内存换一条，再重新换一个插槽，再试一下。跑55一般来说都是内存的问题。再次开机，发现现在已经跳过了55，现在到了 B2、D7，屏幕已经亮了。我们切换过去看一下，现在屏幕已正常点亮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此就结束了，感谢朋友们的支持。